미치겠어나는너가없으면낡은로봇처럼마음이멈추고늘차가워우린뭘어쩌겠어너는내가없으면 yeah, yeah. 나랑똑같이힘들텐데뭘어쩌겠어우리 yeah. Baby 우리의따뜻함을그대로간직하고싶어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徐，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的视频呢，就是一期百元内平价包包的分享视频，总共呢是有九款包包。那我们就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吧。第一款包包呢，就是这个墨绿色的包包，我当时买的是68块钱，我买的是挺久，好像是今年上半年买的吧。然后这个包包的话，它的颜色的话和图片是有点色差，因为我觉得图片颜色是一个偏黄色一点，但这个呢它就是一个墨绿色，但是我觉得这个颜色也是比较有气质，就是比较出彩的一个颜色吧。它这款包的话，我觉得设计就比较简单，就这个样子一个腋下包，就这样直接背着，它是不可以调节长度的。然后质量呢我觉得都很好，就是做工啊还有五金方面都没有什么问题，也没有什么线头，里面的这个容量也是挺大的。那它里面呢只有一个这种小的隔层，这个包的话我觉得就是平时搭配一下，就搭配那种复古风的穿搭，或者是在职场风就搭配这个绿色的包包还是比较好看的。第二款呢就是这个酒红色的腋下包，这个包包它和图片是没有什么色差，我觉得也是比较好看的，因为今年这种腋下包真的特别的火。它上面呢就是一个这样的袋子，这个袋子呢它是可以调节长度的，然后这个上面的话五金大家也可以看一下，我觉得还可以吧，就上面它会给你有一层膜，然后呢底下就是有个这种大的圆圈，就是一个这样弧度的包包。这个包包我自己也还挺喜欢，它就是那种偏职场风一点的感觉，但是的话它就是这个包带的接口上面会有一点点小线头，里面的容量还是挺大的。然后呢它还有一个小缺点，就是它这个拉链的话有一点点，就有时候会有点点难拉，里面的容量是这样大。它的皮质和做工都还挺好的。第三款呢就是这个草编菜篮子包，这个包的话应该是我今年买到的草编包当中我最喜欢的一款，因为我觉得它的包型真的还挺好看的，就上面是一个这样袋子，然后它这个呢是稍微有一点点软的，但是它又不会太过于软，让它这个包会有一个那种比较塌嘛。这个包的话它就是整体的版型和立体都还是挺好的，然后上面呢它会给你送了一个这种丝带，就我好像不是送的这一款吧，这款是我自己配的，就是那种偏法式风一点，就可以穿那种法式风的小裙子。然后呢这个包的话也是比较适合出去拍写真啊，就是提着也很好看的那种田园风的感觉。这款包的话还有一点比较安全的，就是里面它是有一个这种隔层的，就是如果你里面放东西的话把它这样拉住就还是比较安全的。第四款包包呢就是这个咖啡色的马鞍包，这个包包的话它就是这个样子的，我觉得它外面的这个皮质和做工还是挺好的，就是里面呢它这个容量的话会稍微有一点点小，就里面是有一个两个隔层，然后隔层的话虽然是小，但是放手机啊放充电宝或者是稍微有一点点化妆品还是能够放下的。然后外面呢它这个皮质是稍微有一点点硬的，它这个包带呢是缝在上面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线头，然后呢就是它这个是可以调节长度的，就是这个地方我觉得它的皮质也是挺好的，但是这款包的话我觉得就更适合夏天哦，秋冬天背吧，因为这个颜色。第五款呢就是这个淡黄色的云朵包，因为今年云朵包也是比较流行的嘛，然后它这个颜色真的特别的好看，就是一个很温柔的这种奶黄色，这个样子的，和图片好像没有什么色差吧。然后上面的设计呢就是这个样子的，它的背面呢打开以后就这样有个扣子，就是有个小隔层嘛，然后反过来以后呢就这样打开，打开以后里面的容量还是比较大的，它总共是有两层，就可以放很多的东西。然后呢它这个皮质真的特别的舒服，就摸在手上是很柔软的皮质，我觉得质量是很好的，就性价比还挺高的。但是这个袋子呢就有一点点长，所以说我平时背的话就会把它这样缠一层然后再背，就当一个单肩包背会更好看一些。第六款呢就是这一个稍微大一点的这种云朵包，这款包包它和图片是有一点点色差的，因为它比图片的颜色要稍微淡一点吧，但是我觉得这个颜色在实物中也是比较好看的。它上面的这个设计我自己比较喜欢，就是一个这种褶皱的大长发圈的这种包柄，然后呢底下就是有一个这种小的圆形，这种椭圆形。它里面的设计呢就是这个样子，比较简单的，就只有单单的一层，但它的容量真的特别的大，而且它这个皮质呢摸在手上也是特别舒服特别柔软的。就这个包包的话我觉得背在身上的话还是挺好看的，就背穿一件白色的衣服啊或者是什么的都还挺百搭的这个包包。
但是这个包包它就是比较软嘛，就这个包它比较软，如果是放在一个地方的话，它可能就会有点容易塌下去，所以说它是没有形状的，但背在身上它还是有形的。第七款呢，就是这一款腋下包。这款腋下包哈，就是那种偏元气可爱一点的风格吧，就和之前那种气质风的腋下包是不一样的。它上面的这个包带呢，就是一个这种玫红色加黄色的一个撞色，然后底下呢是这种墨绿色加蓝色的边边。我觉得这个配色还是比较有时尚感的。然后它这个包的话，它不是那种皮质的包包，就它底下是这种皮质，但是它这个白色呢是这种布的，然后上面的这个花花呢是。也是这种皮质的吧，就我觉得它这个设计我自己还挺喜欢，就是很好看的那种，我自己还挺喜欢它这个设计的。这个背在身上的话，这个包带是不可以调节长度的，然后里面呢就是这样子的容量，我觉得容量也还是挺大的，像平时出门的话逛街被放一点东西都是能放下的。它还有这个拉链。这个包包的话就是可能做工方面的话没有特别的好，就会有一点点线头没有处理好，就这个地方。第八款呢，就是这一款抹茶绿的腋下包。这款腋下包的话，它的颜色我自己也特别的喜欢，就是很温柔的一个颜色，很好看。然后它的设计呢，就是一个这种宽的边边，这个边边呢，它也是可以调节长度的，有一个这种大的圆圈。就这个包的话，整体的包型是比较适合小个子，就背在身上呢不会特别的长。然后呢，这个我是在1688批发过来的，好像只要13块钱吧，就我觉得它的性价比和质量还是比较好的，就会有一点点线头。然后里面的话，容量的话，就基本上。放一点东西也是能放下的，它只有单单的一层。但是这个垫的话我之前买过几次，但是它有时候会漏发嘛，然后有时候它就是有一些包的质量不太好，所以说大家就一定要去看一下，如果是有评论的话，或者是如果大家想看哪些包就告诉我，我再买回来帮大家测评。第九款呢，就是这一个草莓的这种手提帆布包。其实我也是第一次买这种帆布包，我觉得它和图片是没有什么色差的，就这个小草莓真的特别的可爱，就是如果你穿一个那种稍微普通一点的衣服，或者是穿那种连衣裙，就提这个包真的特别的好看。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有时候你可以这样手提着，然后呢它上面还有个这种袋子，也可以把它这样当单肩包这样挎着，也还是挺好看的。因为这个包它也是比较便宜，好像是14.8块吧，质量的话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我觉得它这个做工都挺好的。今天给大家分享就是一期平价包包的合集视频，那如果大家想看其他的合集呢，也可以在评论或者是私信里面告诉我，然后我再帮大家测评。那如果大家喜欢这期视频呢，就希望能够关注我并帮我点赞投币转发收藏一下吧，拜拜。